ketemu lagi dengan aku, Guru Wu di Newbie Bahasa Indonesia episode 3。大家好，欢迎收看菜鸟印尼语第3集。大家还记得咱们第2集学的是 berapa， 那么现在咱们会学大家最喜欢的，那就是打折。打折是从英语来的，那就是 discount。那在印尼语里面，咱们怎么说呢？是差不多一样，那就是 discount。这个字就是打折的意思。那如果大家要问有打折吗？有打折吗？我们可以说ada diskon enggak？ ada diskon enggak？ 意思是有打折吗？大家看 enggak 这个词，意思是不没。但是在大家的课本学的不没是 tidak。大家可以说 tidak， 但是大家在生活中会听印尼人说的是 enggak。大家会注意 enggak 这个词有各种各样的写法，在这边比如有4种写法，但是不管怎么写，它的读音都一样 enggak。那大家听价格的时候，大家的反应肯定是贵还是便宜？那贵在印尼语是 mahal， 便宜在印尼语是 murah。那如果要反应好贵啊，是 mahal sekali。如果反应好便宜，那么印尼说 murah sekali。哇，这张椅子好舒服呀！咱们看它的价格，这张椅子有点贵，50万。这张有点便宜，这个更便宜，这个最便宜。但是大家要记住呀，中国人常说1分钱1分货。1分钱1分货，在印尼语里面我们会说 ada harga ada kualitas。 ada 意思是有， harga 意思是价格， kualitas 意思是质量。所以大家要注意，咱们可以买便宜的，但是也要看它的质量。所以大家可以买便宜的，但是也要看它的质量哦。好，现在咱们的菜鸟印尼语第3集先到这里，下一集见哦，拜拜。